在票据法第31条跟32条有大概简单规定一下关于背书以及背书转让的一些它的定义跟它怎么样去做背书转让。那这些东西呢，在实务上用到的机会非常少。那也就是因为非常少，所以说呢，如果不常用呢，很容易忘记。那为了避免自己忘记呢，特别整理了一些可能在支票后面空白处的一些背书跟背背书人这些写法要怎么写，那特别做这些整理。那为什么在实务上用到的机会非常少呢？因为大部分我们拿到的支票几乎都会有禁止背书转让，也就是限制它自由流通性的这种要求，就很像说，虽然抵押权它有分一般抵押权跟最高限额抵押权，但是实务上我们看到 90% 以上的都是设定最高限额抵押权，一般抵押权也就普通抵押权的其实在用的人是非常的少。那我们首先看到关于记名背书呢，它的正式的写法呢是左边这一张图。比较需要注意的是呢，正常的写法应该是要我们要把背书人写在下面，背书人写在上面，就正常的顺序应该是下面这边是背书人，上面呢是背背书人。那实务上呢，通常不会再画格子，可能就单纯这样写。那这时候会产生一个问题，因为并不是每个人他们都有念过票据法，所以说呢，可能我们第一件事情就要分辨说，到底他写的这个啊，哪一个是背书人，哪个是背背书人？那我们的判断的方法呢，就是由受款人，我们看那个支票的正面，他的受款人是谁？那因为背书要连续嘛，所以说，比如说他的受款人如果前面是写许文一，那我们就知道他是背书人。那如果他的受款人是陈家豪，那我们就知道他的写法跟我们一般认知的正常写法不一样，这边要特别注意。那有没有连续？我们就这样看嘛，第一个他的最早开的呢，陈家豪，他这边连线背书，所以他背书都连续，这就是一个有效的一个票据。好，那再我们看到第二张图，就是所谓的空白背书。那空白背书就是他并不限制说这张票据转让给他的转让的方式有比较多，因为记名背书呢，他只能转让给背背书人。那特别要注意的是呢，他一样有正式跟实务，实务上可能就直接照顺序写，一样不会列格子。那比较特别的是呢，实务上有的时候他连盖章都不盖，他就只有签名而已，就没有盖章，这边要特别注意，甚至日期呢也不一定会写。那最后呢，相关的法条的依据呢，大概这边如果说之后自己用到呢，可以再做一下记录，但实务上真的用到机会太少。那只是说这个图呢很容易不用久了就忘记，所以把它整理一下之后，万一真的遇到这样的情况呢，比较不会说不知道要怎么样处理。特别注意哦，空白背书它的转让方式哦，直接交付就可以了，所以你不需要在背后再签名。当然有其他从空白背书转让成记名背书转让或等等的一些方式，这些比较复杂，考试才用得到。以上。